这是我的午餐沙拉，饭、小菜、沙西米、teriyaki chicken。这是downtown，可爱吗？生活小确幸，夏天吃 yogurt， 我们这个是 Yogurtland， 好吃。汤匙很可爱，写 Yogurtland， 然后有个这个浅黄色的口味是芒果，然后我还加了小马吉，粉红色的是 raspberry 跟 strawberry， 很好吃哦。这边好多绿植哦，看起来就很舒服呢。真的，这个布置空间很棒。还有这一个不破网，应该讲捕梦网，很漂亮，很特别，不知道是不是我老师弄的。这是我老师的店。我以前就跟他学巴西刺绣跟打毛线。啊，天，好漂亮啊！这个就是巴西刺绣，可是他人不在欸。真美，改天再来找他。这都巴西刺毛线。